外酥里嫩、可口爆汁的豆腐，吃上一口非常满足。将买回来的豆腐切成大小均匀的小四方块，见一分为二，切成三角形。锅中油6成了，直接沿着锅边放入锅中，炸到八面金黄酥脆。盛出控油放凉后，将自己喜欢的肉馅塞满豆腐里，冷水直接上锅，水开后蒸15分钟盛出，倒上1小碗的鸡汤，撒上小葱蛋即可享用。每天不重样美食，喜欢点关注，下个视频见。